老东西，你特么眼瞎呀？会不会开车？明明是你追尾，你怎么还打人呢？哼，老娘打你还算轻的，这可是我昨天刚提的奥迪双钻啊，方向盘还没捂热就被你撞烂了。说吧，你要怎么赔？这不是你的责任吗？应该是你赔我才对。哟呵，你个老东西！嫂子，你先别生气，这点小事让我来。哼，老东西，要么你今天赔我们20万，要么你给我们跪下来磕3个响头，不然老子打死你！你看，今天你们要赔我钱。很好，要我们赔你是吧？老子今天就赔给你。行了，老东西，你要的我赔给你了，现在该你赔我了。你竟然砸了我的车，那可是我讨生活的工具呀，我这以后可怎么办？老子管你怎么办，快拿钱，再废话老子揍你。住手。哇哦，花草，滨海什么时候有这么漂亮的美女，简直是沉鱼落雁，闭月羞花啊。哼，哪里来的丑八怪，管什么闲事。美女，有什么联系方式？不对，有什么事吗？光天化日之下，你们怎么欺负人呢？哼，你眼瞎吗？这老东西撞了我们的车，还耍无赖。你胡说八道，明明是你们撞的我，还砸了我的车。这人怎么这样呢？开这么快，追尾不说，还砸人家车。对啊，太嚣张了，一个老人也欺负，我们都看到了。什么人啊这是，咱们一起曝光他。看什么看，找死是吧？算了，人多别惹事，我们走。行，嫂子。哼，老东西，这次算你运气好，再有下次老子打断你的腿。这么多人看着呢，你们别想走，我抱不快了。美女，你别以为你长得好看就可以为所欲为，我告诉你，逼急了老子连你的车也砸。哼，你敢动我车一下试试？用不得，我这暴脾气。诗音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咦，几天不见，啥时候换的手机啊？你说我这个苹果14 Pro Max 2是我前天在左下角游戏领的，早上刚到。我也能领吗？当然，左下角厂家周年庆推出了不限量的苹果14 Pro Max 和华为 Mate 50 Pro， 人人有份，升级就能领。那升级一定不容易吧？用脚都能玩，上线首选黑悟空，大招都战胜佛台手，秒杀世界 boss， 手机轻松到手。那你教教我怎么下载啊？你点我左下角链接，再点立即下载，进入专属秘境养龙寺，孵化龙蛋直接进阶上古烛龙，经验加成暴涨500级，现在完成任务还有额外8000可以拿。就是他们打了这位大叔，还砸了他们的车。特么的，谁砸的老子，给我滚出来。哼，小卡拉米，是我砸的，怎么了？敢拿练习2年半的篮球砸我，老子今天灭了你。十三，是你。你是？没想到是你周慧慧。周慧慧，我大学时期的前女友，因为嫌弃我没钱跟榜一大哥跑了。特么的，这怎么送个外卖也能遇到自己的前女友？哟，我当是谁呢？原来是十三你啊！这怎么的？现在还黄袍加身了？周慧慧，你也不差嘛，还开上奥迪了？你哼，十三，老娘现在可不是你这种送外卖的能比的。嫂子，他是谁？小魏呀，他是我大学时候的追求者之一，追了人家大半年呢，手都没牵一下。癞蛤蟆想吃天鹅肉。啥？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？特么的。怪不得这么嚣张呢，原来是你大学同学啊！不过看着一副打扮还挺厉害的哈，黄袍加身，餐餐大鱼大肉。嫂子，我们走，今天真是晦气，出门遇到一个老不死的，还把车给撞了。不，你们不能走，你们要赔我的车。老东西，你别给脸不要脸。慢着，我让你们走了吗？怎么，送外卖的，你想帮他出头？对呀，十三，你别想用这种事来纠缠我，我们现在是两个世界的人，你这辈子都没机会了。你放心，十三现在有我呢，看不上你这种人。不是出头，是帮他找回公道。你又算个什么东西，一个送外卖的而已，就你这种卡拉米，老子分分钟捏死你，你信不？屁话真多。小子，又是你，不但拿球砸我，还搞偷袭，老子今天废了你。我惹你个低阶小卡拉米。小子，你敢动我，老子黑白两道都有人，你死定了。我问你，这个大叔的车是不是你们砸的？是又怎么样，他撞坏了我们的车还不赔钱，老子砸他的车不是天经地义的吗？天经地义个锤子，明明是你们追的尾，你怎么颠倒黑白呢？哼，谁叫你在我前面挡我的道了，开个破车还敢在老娘面前晃悠，你不是找死吗？小魏，你还愣着干嘛，给我起来干他呀。哼，嫂子，我好像干不过他。特么的，你平时那个爱谁谁的劲呢，老娘怎么看上了你这么个废物。这家伙好厉害，我是真的打不过他，要不咱们还是打电话给老大吧。不行，要是给他打电话，那我们
你们两个在那磨磨唧唧干什么呢？赶快，既然你承认了车子是你砸的，那就赔钱吧。我赔你个大西瓜，送外卖的，你别让老子逮到机会。哼，哟，你好凶，小卡拉米还敢威胁我们，你赔不赔？赔不赔？行行行，我赔，我赔还不行吗？嫂子，你快救我啊。十三，你个混蛋，你快叫你朋友住手，不然我叫人了。放了他可以，不过你们先向这位大叔道歉，然后赔偿他的损失。你想得美，老娘一个绝世倾城美少女，滨海一枝花，你让我给这老东西道歉，门都没有。你确定？哼，老娘就不道歉。十三，几年不见，长能耐了呀，还敢动手了？有本事你打我呀，你打我呀！十三不打女人，我替他打。特么的，你行啊，既然你砸了人家的车还不肯道歉，那我只好把你的车也给砸了。大叔，来，出了事我担着。老东西，你特么感动一下试试，知道老娘这车多少钱买的吗？这可是今年刚上市的奥迪双钻，整整80万。你今天要是敢砸，你这辈子都赔不起。什么80万？我的天，我的车才8万块，这怕个锤子，铁柱给我砸。好的，老大。十三，老娘跟你没完，给我打电话叫人。